2023年，我们要警惕美国在台海打出这4招，美方胆敢行动，就要做好挨打的准备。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中纯 Talk。 可以预见的是在2023年，美国会继续拉拢盟友，加强对我国进行围堵的同时，很可能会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大胆地打出台湾牌。那么今天我们就来讨论看看，在新的一年，美国还会如何在台海出招呢？我的判断是，美国至少有4招值得我们警惕。第一招美国将会从官方平台或文件中删除或者模糊化有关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等相关的表述内容。这么做的目的也很明显，就是从根本上打破美国对华做出的承诺和保证，虚化掏空一个中国的原则，通过这样的方式来怂恿台独分子展开分裂活动，不断给中国制造麻烦，甚至不惜触犯反分裂国家法，让中国持续发展的进程受到干扰或者阻断。实际上早在去年5月份，美国国务院网站在进行文件更新后，就删除了先前版本中关于承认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等相关内容。虽然之后在中方强烈的反击下，美国又改回了原先的支持一中原则的说法，但此举很大概率就是在进行提前试水，试探中国大陆的反应。美国的第2招可能是进一步增加对台军售，协助所谓的台湾自卫。其实这就是为台岛内巨统台独势力提供保护伞。简单来说就是让台湾当局自己花钱购买武器装备和解放军对抗。不难发现，这又是美国借刀杀人的惯用伎俩，既可以趁机收割一波岛内的财富，发一笔战争财，又能挑起海峡两岸的矛盾，美国则坐山观虎斗，最后坐享渔利。从俄乌冲突中就能看出，这一手段美国已经是使得炉火纯青了。第3招，美国可能派遣官员继续窜访台湾，甚至直接进驻台岛。值得注意的是其实拜登政府已经决定于今年派遣官员常驻台湾，说明美国正在为完全掌控台湾当局做准备。其实从佩洛西窜台就能看出美国不论口头上如何的颠三倒四，实际行动上早已经彻底抛弃了模糊战略，撕掉了遮羞布。继续派遣官员串台，或者派遣美国官员直接进驻岛内政府上班，把干涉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行为常态化，继续颠倒黑白，给世界灌输中国会威胁所谓的民主自由世界。美国的第4招可能会继续怂恿盟友插手台海，帮助美国实现以台制华的图谋。自从佩洛西窜台之后，美国的一众小弟纷纷派出议员赶赴台岛，为美方的挑衅动作站台。有了美国盟友的参与中国将不得不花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来解决他们带来的麻烦。而如果中国不采取必要的手段进行震慑，美国及其盟友的这些干涉举动，可能就会吸引更多的心怀不轨的国家效仿，届时中国必然会陷入一个非常被动的局面。不知各位网友如何评述美国上述几种可能的招数？话说回来不论美国在台海出什么招，都改变不了两岸同属一个中国的事实。而美国试图改变台海现状的做法，势必会引火上身。解放军正在不断加强军事建设，随时保持着高度戒备。如果美国执意要干涉台海问题，那就要做好冒险大战和全面战争的准备。好，各位网友，今天的话题我们就聊到这儿，欢迎大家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